陆山东这边呢，正在举行一场国际的极限帆船赛。不过在青岛这里风实在太大了，有2艘的帆船就当场相撞，还差点翻船。转播比赛的播报员音调突然高亢而急促。 事情发生的相当快，2艘帆船呈垂直交叉的方向前进。偏巧这时刮起了一阵强风，2船加速接近，直接冲撞。画面右侧的红牛船队撞到连船身都翘起来，之后2船像连体婴一般卡在一起。这是极限帆船赛史上最严重的撞船意外。 事后挨撞的瑞士爱林西号被拖上码头修理，船身被撞了一个大洞，深到连龙骨都看得到，伤得不轻。还好爱林西号前几天比赛成绩表现特优，凭着积分拿下青岛站的冠军。记者张月编译。